其实我不懂魔术，卫生纸，你要擦汗吗？我要，不是用来擦汗的。好，那个，我教你一个比较简单的魔术。等一下呢，我数到三的时候，你要跟我做同样的动作就可以了。好，OK，好，然后数到三，一二三，轻轻做一下，方便，两张，你可以吗？ 好冷哦，阿川。等一下要吹一下哦，没有吹，吹破了。那个不可以拿来擦汗。发现变魔术不难，把卫生纸两张比较难。哇，好厉害哦，好强哦。 都弄进去了，很喜欢，很喜欢放在口袋里。接下来帮我把这张卫生纸撕成一张一张的，一条一条，一条一条的，要撕几条？要撕两条。
OK， 那这样搞呢，就在你的放你的头上。这变出魔术要先做一些暖身操，就是你先在头上上摇摇，还可以下摆摆，下摆摆，而且最重要的是屁股要扭一扭。屁股没有扭，我发现。来，再来呢，一样是全把四肢摇一摇。差不多啦。OK， 吃完之后你要抓一条在你的嘴巴前面，用力的肺活量好不好？肺活量，不好。现在呢，你只要在你放嘴巴前面轻轻用大力搓一下，吹走了。吹走了。我总觉得这不是电魔术，你在整的。再来呢，你看有没有吐嘴巴吃饱？有，那应该需要吃一点甜点。先把这张在央放在嘴巴前面，没有放在嘴巴前面，那放进去，对，那全部放进去。会不会是你的卫生纸可以吃进去？其实它那个是糖浆，我没有来看一下。掌声，他真的把它吃进去。你说什么？我没办法反应。我还是挺不懂，模仿你，叫他模仿你，模仿，真的没有留够什么东西，好，手上都没有东西，应该是这样吧。然后呢，他跟刘谦一样都要吃东西，好，然后呢，啊，哦，拉出来了。用嘴巴，原来你刚刚吃了这么多这个，哎，后面有椅子，小心，糟糕，拉不完，需要帮忙吗？啊，拉完了，一串热烈掌声。再给你的那个夏威夷向前，那我算什么？我也从胃拉出来的。试一下，等一下呢，你再把这张再接回去的时候，就可以吐出来跟我一样的。我们热烈掌声给我们大哥掌声一下，谢谢。掌声谢谢一强，谢谢一强，我们掌声谢谢一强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没关系，我收就好。这个小妹来就可以了，谢谢谢谢。偷看一下道具，还有没有另外一只鸽子呢？好。然后接下来呢，表演的呢就是。祝福一下我们的新人这样，所以呢，可以再播我们下一首歌这样。好，下一个魔术要祝福我们新人的哦，那新人要认真看。新人，新人在哪里？接下来，噔噔。好浪漫的音乐，难道是吐出玫瑰花吗？吐出玫瑰，出玫瑰花。那可以吐出一颗钻石恒久远，一颗。好，好，我好像来乱的，我测一下。要撕，又是卫生纸。我们精彩的魔术呢，就在这边告一段落。我们一串热烈掌声，谢谢我们盛强。那接下来的部分呢，我们要让大家动动你的手脚哦。所以有人说，那个刚吃饱饭就做。